今天紫薇的那个怎么样？那个帅啊，那跟方磊有的拼。方磊是气质、工作。我跟你讲，他很可爱，但是未必可以成为男朋友。真的？嗯。还是跟鞋垫有关系？不是，他今天没有穿鞋垫，我觉得他也蛮高的。啊，那干嘛不行？不可能说有好感就觉得他可以，还要再接触啊。因为生活当中很多问题，我是超级机车的一个人。观众应该看得出来。哎呀，别打我，想骂我错了。对，我是超级机车的一个人，因为我对生活上面的很多细节太在意了。不用在意那么多，让日子更好过。没有，不可能啊，因为这是我50年来的一个习惯，我怎么能够去改变？所以我为什么还是单身，就是一直那么多年一直单身呢？您几岁结婚？第一段婚姻是26，第二段婚姻是34。那也很早啊。对啊。那以前都是这样？对，我的几个男朋友，我就是比如说，我跟他们提出了，然后他们一次 OK 挺好的，没有改，两次 OK 没有关系，不改，三次我就再见了，我不要再见了。我的习惯是把自己不好的一面告诉对方，然后呢，把对方想的是最不好。我不希望我把一个男人按照自己的想象，他好帅哦，他工作好成功哦，怎么，把他想象成我要的那个样子，然后就会很快的，就是爱上这个人。当你爱上这个人以后，跟他交往的时候，你会觉得，哦，这个不是我想象中的那样，哦，那个也不是我想象当中的那样。那样的话，就是其实对别人也是不公平的，别人没有是这个样子，别人只是一个很普通的人。